牛仔裤有以下2种情况，大家千万不要买。第一种，机门设计成纽扣的，通常设计都在3颗以上。尿急上个厕所你就知道好不好用。而且纽扣还会凸起不平整，不管男装女装拉链才是首选。第二种，铆钉。牛仔裤配上金属铆钉确实上档次，但是铆钉打在后带上面就会得不偿失。当你坐在硬板凳上面的时候，就会发誓以后再也不穿了。人的皮肤跟金属材料始终没那么友好，前面必须要有铆钉，不仅仅是复古怀旧，还更扎实。